嗨，我是 Mini， 今天又来婆婆的新家啦。现在只要有空，我就会过来帮忙打理一下。父母就渐渐步入晚年，时间似乎是流动的，又似乎是静止的。快过年呢，为了让父母有松弛舒适的养老生活，精心挑选了这款按摩椅送给他们。环绕式简型设计，包裹性很好，不仅优雅大气，还很有私密性。开启